跟着后皮城学做菜，成功复刻这道古汁焗排骨。南瓜比排骨还好吃，做法就像过家家做实验，跟后皮城学做饭，可以没有油、没有盐、没有厨艺，不能没有不粘锅。而且还发现后皮城视频里没有出现过料酒，都是一些简单家常的调料。屏幕上这些调料抓匀腌制入味，下面铺一层贝贝南瓜打底，把腌好的排骨放上去，排骨腌制的越久越入味，腌排骨的料汁也倒进去，全程小火焗15分钟。就这个骨汁蒸排骨焗南瓜，好吃又简单。厨房小白跟着后皮城学做菜太合适了，全程没有油烟，做法还简单。